国内基层的药师一直反映欠药的问题。小署今仔开记者会指出，讲3月中到6月初有200多件的通报，其中100多件有建议会当替代的药品，嘛有针对部分的药品专案进口。也毋过有基层的药师是表示讲，伊嘛是拢搁靠私底下甲其他的药局来调货，互病人袂讲无药啊通食。去药房领药啊，煞摕袂着，这是最近袂少民众实际上的感受。小署表示，为3月25统计到6月初5，接到欠药的通报的案件是253件，其中有84件已经无欠，建议代替品项有132件。另外，包括一款口服气感的药啊，甲心律不整自的痧，还有无活化 A 型肝炎的疫苗，拢已经启动专案输入。迄若外界质疑部分癌症的药啊嘛欠。小署表示，有伫咧监控当中。美国 FDA 公布的14项的癌症治疗用药短缺，那其实我们临床端有使用的有12项，那目前皆供应正常。它并不是说你一定要库存，它要有正常的供应，它下订单供应来源，而不是说它就要买着放在那里。小署讲，大病院有相关的机制，欠药的情形无像基层的诊所或者是药房遐尔明显。呼吁诊所甲药房会当善用通报系统。不过，基层的药师讲，对通报了后的处置是感觉无啥效果。目前包括接用的过敏药啊、胃肠药啊，拢要真欠缺。药师清在叫无药啊，大家拢伫咧群组内底互相调配，唔知影要当到伫当时。因为叫不到嘛，叫不到，所以说我们就是想要自己缺的，我们就抛市场上缺的，那这个会换到的几率会比较大。基层药师呼吁，爱重新检讨药品分配机制，针对接款药啊欠药的问题，希望中央予大家一个明确的时间点，亲像当时启动进口甲改善。另外，有关病人性命癌症药的库存，好天就爱即互来牛量早做准备。记者综合报道。